Hello，我是老雷。我今天有点头疼哈，我慢慢说。不是有一个很大的新闻吗？反正我觉得很大，就是人家马英九先生要去见习近平先生，这是第一次，两个国家的领导人要聊天啊，不是说好像要签一个什么协议或者啥，就是聊天就这样，顶多拍个照片。然后很多人会说错，主要是一些外国媒体，他们会说是两个 president。两个总统第一次就这样见面聊天，我说人家不是总统，就是一个是总统，但是另外一个是主席，是这样子的。我刚刚说错是吧？我说两个国家的领导，其实不是，我真的认为这个台湾是一个自己的国家，就是实际上它就是，你可以否认，你可以承认，但是事实上它就是一个自己的国家，就有点像过去的东德和西德。我是西德长大的，我当然那个时候可能以为这个东德是一个乱七八糟的一个流氓国家，但是呢，它就是存在，你可以否认，你可以承认，但是它就是存在。然后这个台湾，在我看来，个人看来，我觉得比什么西藏或者是新疆，甚至内蒙，都属于中国，但是呢，实际上就是目前为止，它是一个自己的国家，就这样的。我刚刚说的这个东德和西德，我觉得我聊一些就是将来会发生的一些台湾和中国大陆的一些事儿，我觉得意义不大，对吧？就很多人会说，哎呀，将来会怎样？其实我们都不知道，对不对？我讲一些我们德国已经发生过的一些事儿，对吧？就是我觉得比较有意义嘛。这个德国的就是西德和东德，不是以前是分成两个国家的吗？就是二战之后，本来是。苏联拿到了德国的，就是这个纳粹德国的东部，然后西部主要是美国、英国、法国还有荷兰，就是他们分的。然后问题在于，不是苏联和美国主要是那两个老大，他们就互相看不顺眼嘛，就觉得哎，这个苏联是共产主义，然后美国是资本主义，然后所以说这个德国这个地区怎么办呀？就是全部归给苏联那也不行啊，全部给美国那更不行，对不对？所以说，到了1949，就有了两个德国。就是本来为什么有两个德国呢？因为就是从这个45到49，德国就是无论在东边还是在西边过得非常的苦，就是你是战败国，很多人吃不饱饭，然后而且它的货币特别差，就是本来纳粹这个货币就没了。然后就只能有一种那种临时那种钱，然后就完全是，虽然他有东西卖，但是你买不到，就是他有的时候就是会在商店里面藏着他的东西，他不愿意卖，因为货币不值钱。所以说1949就开始两边，东边和西边突然有了货币，有了货币之后呢，就有了国家，是有点那种自然而然的那种发展。发展之后呢，就是东边的那个叫德意志民主共和国，然后西边呢是联邦德国。那当然有点那种像朝鲜一样的越不民主的国家，总会说自己民主，对不对？不过也无所谓。这个西德和东德开头是差不多的，就是经济很差，两个国家都就是这个40年代末50年代初。经济很不好，但是呢，西德很快通过美国的帮助，还有就是他自己的这个经济模式和政治模式比较健康，他发展的很棒，就跟这发展的速度其实跟现在的中国差不多，不是现在的中国，是10年前的中国，现在的中国已经发展的很慢，对吧？然后东德它不行，东德是计划的那种经济发展，所以说。就比较就是那种斯大林性的，你懂的，就比较差。1953年，在6月17号，这个东德人民起义，就说我们不要这个苏联，我们不要斯大林，我们不喜欢那些，然后起义，然后就被苏联的坦克压下，就有点像64。但是那个时候不是自己东德的坦克，而是苏联老大的。这个节日就是6月17号。从那天一直到1990，一直是西德的国庆节，就是我们在
西德联邦德国，我们会觉得，东边的那些兄弟，他们起义，虽然他们也没有能干什么，因为他们被那些坦克压死了，但是呢，我们每一年都纪念，这个是我们的，就是为了德国，整个一个德国纪念的一个纪念日，就是这个6月17号。但是呢，那个时候的德国就是西边的这个德国，我的这个西德，它主要靠近美国，对吧？要么不是美国就是法国，然后就是他很想进入 NATO， 然后他很想要自己的部队，他很想要那种资本主义世界的那种安全感和自由感，然后他特别排斥东德。他那个时候其实一直会否认东德的存在，东德那边也会否认西德的存在，就有点像大陆和台湾，有点那种，我们都看到那边的货币是不一样的，政府是不一样的，部队是不一样的，什么都是不一样的，但是呢，我们否认你存在。那个就是50年代和60年代初的主要的思想。那个时候，德国的这个国旗也很有意思，西边的这个国旗不是黑色、红色、黄色吗？东德的是一模一样的。问题在于你把它挂上去，你也不知道是东德的还是西德的，因为两边都会说，我当然代表我一个德国，对不对？所以说大家一直这样坚持下去，最后这个东德，他看这样不行，他在中间挂了他的这个加上去的他的那些共产主义的一些标志然后呢，这个就是这种思想。就是我们说，我们作为西德人，我们否认这个东德存在，和东德人否认西德存在，我们一直这样玩下去，一直到60年代初60年代中差不多，那个时候就看这个，不是在Cuba 那边，我不知道中文怎么翻译，Cuba 是吧？不是闹了一次很大吗？就是那个 JFK 和 Castro， 就是我想应该是怎样嘛？就是那个谁，Khrushchev 在那边放了一些。武器在古巴，就是在美国的前面，然后就闹得很大，差一点点就世界大战嘛。然后那个时候，就是那个时候那个事情发生了之后呢，不好意思，我讲的有点乱，有点头疼。那个事情发生了之后呢，这个在德国的这个气氛就变了，就是在西德，大家觉得就是还是安全第一嘛，因为如果要打起来的话呢，我们肯定是。就是在最前面，对不对？我们不是在西边和东边的中间吗？所以说那个时候就开始说，我们要不要就是实在一点，跟东边的那些什么波兰、捷克那些国家，整个属于苏联控制的那个世界，我们要不要就是跟他交流？然后这个东德，我们是不是也应该跟他交流？然后你们都记得那个总理就是 Brandt 在波兰跪下的那个，对吧？他是第一个。西边的就是西德的总理，跟一个东德的老大见面了，在东德，那个是1970年的事儿。那个时候他去，然后那个人叫 Stolf， 然后我不知道他那个时候算是主席还是总理，但是反正他那个时候是东德的老大。这个Brandt去了，然后东德人民非常的热情，就一直喊Brandt Willy， 因为他叫 Willy Brandt 嘛。然后那个事情就是他第一次有点那种正常的那种形式去见面，那个时候根本没有谈什么，没有签任何协议或者啥，就是一种代表性的一种项目，就跟现在一样的，就是有点那种你没有实际上的意义，但是你有那种代表性的意义。然后那个就是70年代很有意思的一件事是好像是如果我没记错的话是72年还是74年。世界杯足球世界杯第一次，东德和西德要踢球，然后还是东德赢了，然后那个时候当然西德觉得哇怎么能这样？他们不是比我们落后吗？我们不是要证明自己比他们好吗？怎么能东德赢了，就是胜利了吗？然后但是呢，到了80年代，当时踢那个球，就是让他们胜利的那个球的那个东德的那个。运动员，他偷偷的跑到西边去了，就是历史就这样是一个圈儿，对吧？到了80年代初，这个东德和西德的这个两个国家的关系已经很正常了，就是那种承认互相存在。其实对我忘了说，70年代中这个东德和西德一起
进入联合国，然后就是只能承认人家存在。到了80年代初，就很明显能看出来这个东德经济不行了。东德一直会借钱。东德是一个进行死刑的一个国家，西德很早就不是了。就是其实从头开始都不是，然后他也非常的就排斥这个东德那样做，主要是因为东德也会一些政治犯呀，或者是你说了一些不好听的话或者啥也会判死刑，然后所以说东德80年代初还作为礼物送给西德说，哎你给我借点钱，然后我这个死刑我就不要了。这也是事实。然后这个东德的这个老大也是好像是83年还是什么时候，还是晚一点是87年还是什么时候去的西德，然后那个时候给他搞了一个非常大的那种欢迎，就真是那种哇你好有面子那种红毯呀什么的什么都有，然后唱歌什么的。那个时候东德老大觉得哇我好有面子，我是一个国家领导人怎样，我终于受认可。其实你是过来借钱，对不对？然后我们都知道，到了1989，这个东德不行了，整个苏联都不行了。这个苏联的 Gorbachev， 他不是一个改革派的吗？就有点像赵紫阳那样的。然后就说这个苏联不能这样了。在东德很多人上街，就说我们不要这个东德了。我忘了说对，今天就是有点晕。60年代初，东德不是修了那个墙吗？就是柏林墙吗？那个墙是为什么呢？当时说的是为了不让西边的那些法西斯进来，但是其实西边的我们就是我们这些法西斯嘛，我们不想去啊。你的东德太落后了，对不对？我们确实想把你拿回来，但是呢也不会勉强。所以说其实它正儿八经的这个意义是东德的人不要跑出去。为什么跑出去？就是我现在要讲这个，因为不然的话这个80年代末的这些事儿就无法懂。因为第一东德这个从经济上是很差的一个国家，它是整个社会主义世界里面的最好的一个国家，但是还是很差，就是跟西德比来说太差了，而且它不自由。就是我知道很多中国大陆的人他们会觉得，哎，我能买到一个 iPad， 那我很好，我能买一个什么 iPhone， 或者是我可以去旅行，我可以买车买房，我跟其他人差不多。其实你不是。你不跟其他人差不多，人家随时让你消失，你不信吗？就是哪怕你是王健林，你说错了一个什么话，微博上搜不到你名字，你知道吗？这个就是前2天的事儿。你是中国最有钱的人，也让你消失了，就是这样的。你没有的一件事儿，我这儿有，不是因为我是好人，不是因为好像我本身就比你好，而是因为我运气好。我是在一个自由的国家出生的，就这样。然后台湾也是这样的。我们不说台湾，我们说东德和西德，对吧？这个西德是一个自由的国家，我们是民主国家，那个时候也是，对吧？就是一直从1949之后，有不同的政党，然后你可以想说什么就说什么，当然就是要按照法律，对不对？然后但是东德不是，大家都会互相告。就是有那个 Stasi 存在，就是那种秘密警察，然后他会一直想，哎，那个人是不是反政府，或者是反党，或者是反革命，或者怎样，然后会让你消失了。然后所以说东德人就是受不了，就哪怕他有车，他有房，他还是觉得我也想自由。然后所以说这个东德到80年代末，他彻底不行了。然后但是呢，那个时候没人知道他不行的这个程度如此严重，他真的会塌下来，会没了，然后会跟西德变成了一块的，没人知道。那个时候还是会有人跑，而且里面的那些人，就是跑出来的那些人，他们会面对那种生命危险的跑，知道吗？就完全是那种你跑了，你很有可能会被打死在路上，但是你还是会觉得我要跑，我就是要自由。然后呢，但是1989年的时候，就突然就开了，然后没了，然后两个国家本身是两个国家的西德和东德，又变成了一个。其实不是说好像结合起来的，而是西德把东德吃掉了，东德不存在了。我们现在客气的说，哎呀，我们是结合，其实不是。我们现在这个国庆节已经不是6月17号了，我们现在国庆节是10月3号，就是当时签一个什么协议，说两个国家要变成一个了。
这就是德国历史。中国和台湾呢，我想我不用说了，就是我还是希望大陆可以更像台湾，台湾不要像大陆，真的不要像大陆，千万不要。